这种活你做不完了？那你今儿不去医院了？去，我待会儿去。你妈住院得住多少天呢？还得住，还得1周吧。多大手术住那么多天？这医院就是这样，你住进去了，哎，就让你多住，多待。哎呦，您行了吧您？那鸡还不小呢，这么大个儿。我得见您身上，我都带个围裙。你就把我这东西扔了，王雪，你改不了这毛病了。你说这是什么这烂杂碎？您得干嘛？就这种甜的东西才招蟑螂呢。你就搁这儿啊！我看你再敢扔，您看不见我就扔。别没了得了你！我有用，过日子呢都给你收的，不有点东西。买使这锅炖啊？对，就搁炖子下嘛。我就留半只，我炖半只。那你放汤它有上限啊，你别超过那限去。这别搅，别搅，它回来还得裹呢。撤下不就得了吗？或者你撤一颗葱，你用几颗呀？这不就得了吗？还非得都搅了，这包装一搅就干嘛行？过日子年轻人过日子就是不行，我看。除了拆就给你扔，这玩意儿祸害。你来买去，这不剩多少钱？现在底边啊，你咋都用葱白啊你？这底边干嘛用啊？先把底边给它炖东西用了。喝多少水我看看，别一会儿冒了又是爆炸了又是锅。不是您怎么什么都得管呢？这有着最高水，我不是第一天做饭，您弄您的，您别老管我了。要是高压锅用不好要爆炸了。看我这儿，我先去洗一下，我的身上都是血块。洗完了一会儿汤好了呀，我就可以去我妈那儿了。我妈这膝盖呀得好好恢复恢复，毕竟不是自己的，得磨合磨合。最近事儿太多了，皮肤状态容易扛不住，收拾一下气色不好，我妈得跟着操心了。最近呢一直在用这款百雀羚的绿宝石淡纹霜，它呀是这种冰淇淋质地的，吸收很快，上脸啊很舒服，是那种淡淡的草本香，闻着呀让人很放松。里边啊添加了百雀羚专研的淡纹成分原初因2.0，还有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帮你打好皮肤地基的同时啊，再帮你把垮掉的地方支棱起来，脸上的纹路啊慢慢淡化了。皮肤紧致又饱满，过了30之后啊，就这一瓶淡纹抗老的就够了，省时又省力。盯着这小脚在那玩水呢，你爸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没有人带着你啊，臭小孩！叫什么？叫什么？水弄地上了是不是？衣服也湿了是不是？妈妈把水关了啊，浪费，浪费水。把妈妈扶着下来，地上滑，因为他之前跟这摔过一次。哎呀，你好小心啊！这餐巾纸、湿纸巾这是没有卖的呀，你卫生纸拿到全我，你不嫌麻烦，真不成。翻腾什么呢？你这不是我搁这儿有一袋枣子哪儿去了？哎呦，跟下边呢，你这上不下翻腾呢？哪儿呢？哎呦，眼大无神，这儿呢？就剩这点半袋了。对，就这么多了。我给你，我想老给你炖东西，都买了，这口子你找个口子都没合适的，这不行，这个太大，有个机会就给你扔，等你真用的时候啊，那想好了。您看这又弄这瓶子，您老留这些瓶子干嘛使？哎呦，这有用的，我这一个我留着这玻璃，看什么呀，都多些，都扔了，哎，干净了，你什么都没有了，你真用的时候你什么都找不着啊。我们就没有用这种瓶瓶罐罐的习惯，就跟您老用绳似的，我们没有用这些的习惯。那你装点东西，你说这玻璃瓶不用绳多好啊，它也不变质。那闺女多好啊！你说你这个，你们今儿俩一打里一打外，我儿子一点都比不上，我儿子，您对儿媳妇要好点啊，儿媳妇也折了。还怎么对你好啊？够可以的了啊！不知足，你这叫，你们年轻人得懂得感恩，你知道吗？老家给你们养这么大就不容易。您养的是王阳啊，您怎么养我？对了，我养的王阳，我养一大儿子给你了，给你当老公，你还不知足啊？你真是这么说？那当然了，要不然你哪儿找这么好的老公？我告诉你啊，这盆儿你都想给我拿回来啊！要出来时候，你别到里扔那儿，这不当回事儿，一扔不值钱就扔，听见没有啊？对你说话，听见了？没事。啊，我送你了，不用。没有，我再跟你一句啊，你别老这么多出大头啊！哎呦，你今儿脸呢？你也是老大，花钱幼稚点，我告诉你。你就来着吧。别废话，你这还是一个家呢，我跟你说啊。我没看我手机得不干。你跟爸一会儿带你出去晒太阳去啊！没事就往外嚷，你还是家呢，跟你说啊。行了吧，你甭管了。废话，我就说你多护着。什么都说了。你爸呀？讨厌你，一说你就护着。不是你老那么多话。多新鲜啊！我说的是，我说的不对啊。行了吧，行了吧。爸不带出门去，溜达溜达好吧？哎呀，
俩今儿洗头发了，真漂亮。咱不也得抽时间打理打理自己吗？我今儿来了，我做护工的那些，我想休息一下，打扮一下自己。我今儿东西太多，姐帮我拿来了。天，就这鸡可香可香，炖完之后满屋子飘香。这鸡太说了15年的，都不可能长出圈了。我就谢谢了，当初都家人不用谢了。看看今儿气色又不错。妈这血压可好了。啊，赶紧先弄鸡汤。Thank